他遇到任何挫折是永远不会退缩的，觉得说我继续努力，我就是可以。这个是你做的，我以为是买的，感觉你两年之后就会开餐厅。真的是你做出来的？真的耶，这个也是你做的吗？对啊。他觉得这件海选的题目对他来说，对啊，太简单了。小厨当家，华视每周日晚上6点准时上菜喽！慎重的欢迎我们12位精英小厨出场，耶！欢迎他们。我就觉得他们有一种不一样的气势。比赛开始 ，Go！ 动作快一点，快一点，看那个，你不要再用过了。你们那边是怎么了？黄队怎么了？你们会消除空气上的烟？你最后到底是选谁呢？请举旗。小厨当家，华视每周日晚上6点准时上菜喽。我们可以求救吗？我们这个程序完全不行了。我哪里完全不行？老师，老师，老师，求救！你锅子不要再换了，一直变来变去，这样温度是不对的。你真的太慢了，你让不行不行，你都是切成这样啦。希望你从今以后可以更努力，不然我会觉得有一点点危险。看你们在做的动作都是很 OK 的，就是要注意到很多问题，对不对？这没事的，没事的。我不会对自己自暴自弃。小厨当家，今天会从两队里面各选出一个人淘汰。谁比较？你知道我已经开始吃胃药了吗？比赛开始。有血了吗？啊，赶快擦药。好。好啊好啊好啊，拿笔去药。不要放弃你们最喜欢的事情，好吗？小厨当家，华视每周日晚上6点准时上菜喽。今天我们的主题要做的是千层式的一个蛋糕，打蛋机打完它的面糊就直接打奶酱，对吗？你忘记拿蛋了，所以如果没有办法做出这样的一个成品的人，我慌了。还蛮清楚，但有些忘记。口感味道也有，嗅觉的香气很专业。谢谢。你的糖呢？有可能要请他离开。小厨当家，华视每周日晚上6点准时上菜喽。进行剥蒜头 PK， 是你们两个。3、2、1，走去请啊！专业导师，你知道这是一件很不道德的事情，要不要让开？我们今天的主题便当菜，庄锅侠又开始了。你等一下看你的便当，有，请打开便当。哇哇，鲜艳哦！好吃我还不知道，但是至少视觉的享宴有顾到。小厨当家，华视每周日晚上6点准时上菜喽。今天是豪华露营料理大赛，没有3样指定食材，各位小厨们要自己去取得。真的不简单哦，这这里有啊，没有？怎么了？深一点，抽不下去了。但是你的鱼肉只剩下这样。小厨当家，华视每周日晚上6点准时上菜喽。今天能够做到这样的地步，我有点惊讶。那酱算很厉害，你看刚刚切得很碎，很漂亮。你是酸的蛮漂亮的，它拿出了专业度，马上就外壳就红了，金黄亮色，非常棒。它让鱼站起来的是让我感觉到很特殊的，神乎其技啊！火也太大了吧！